传27章14节， All 27 participants are 章14 muted. 节，不多几日，狂风从岛上扑下来，那风名叫有拉格罗树，船被风抓住，敌不住风，我们就任风刮去然后所以我们就这里提到保罗被带到罗马的路上，发生了船难，船到最后都破掉了那这个台风有名字叫有拉格罗，所以我们就用这一段来分享那个上礼拜天，我们休斯顿教会有一个弟兄钓鱼团契，全教会跟朋友大概有40个。那我们上船之后，其实风浪还好，可是到船停在这个海中就摇晃的也算厉害，所以我们40个当中，大概有1/3的人都开始吐那其中有个弟兄，上岸的时候，因为他的脸都发白他上岸的时候，他说差一点要亲吻那个土地就是他在船上每一刻都非常的辛苦。那你看，那这只船在海里面14天不见星星、太阳、月亮，大概有14天之久了大概14天。那所以你就知道那个比较起来，我们的船都已经抛了锚，也是在内海，但是这样的风浪就让我们1/3的人都不行你想想看，这些人14天的这个不见，就是多日了应该不叫14天，多日不见太阳、星星、月亮，都没有办法算天数了那是何等的一个难过那船被风抓住20天，我们来看为什么他们进入这个危险，然后再来分享在风浪当中每一个人的反应是什么再来分享怎么样能够在风浪当中得救这个人生千般浪，就是我们不一定行船遇风浪，但是我们每个人都会遇到一些生活上的困难、危险那这个风浪有时候是突然起的，就是你没有想到怎么来了一个车祸这么年轻就得到癌症就是人生很多你没有办法预料的事情好，那这船遇到风浪呢我们很明显看到是因为不听先知的讲论不听先知的讲论。我们看使徒行传27章8到11节27章8到11节我们沿岸行走27章第8节，仅来到一个地方名叫加奥，离那里不远有拉西亚城第9节，走的日子多了，已经过了禁食的节期，行船又危险，保罗就劝众人说第10节，诸位，我看这次行船不但货物和船要受伤损，大遭破坏，连我们的性命也难保。11节，但百夫长信从掌船的和船主，不信从保罗所说的那所以呢这里特别提到说不信从保罗所说的话。那保罗就是神的工人，是先知。那古代常常神借着先知讲话，在现在我们讲论的人也常常借着圣经讲话
那所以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20节，哎，我对不起，应该请你们来读。谁来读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9、20节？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9、20节，谁可以读？19节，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20节，不要藐视先知的讲论。阿们。阿们。这边提到说呢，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不要藐视先知的讲论。我们再回到使徒行传27章，这边提到说呢，保罗的讲论其实他是根据大自然律啊。我们知道神的话写在圣经，也写在大自然当中所以他是根据大自然律在劝告众人那保罗说呢，已经过了禁食的节期。那禁食的节期到底在讲什么？我们看利未记16章。利未记16章的29节，谁可以读？16章29节。主耶稣圣名读经29节，每逢7月初10日，你们要刻苦己心，无论是本地人，是寄居在你们中间的外人，什么工都不可做，这要做你们永远的定例。阿们。继续读34节。好，34同样一章34节。34节，这要做你们永远的定例，就是因以色列人一切的罪，要1年1次为他们赎罪。于是亚伦照神所吩咐摩西的行了。阿们。这个叫做赎罪日每一年呢，他们祭司要进去会幕或是圣殿1次，为百姓赎罪。那赎罪日呢，大家要禁食所以过了赎罪日，过了禁食的节期你知道自从洪水之后，神讲地还存留的时候，夏和冬夏寒暑昼夜就永不停止所以夏和我们那个收五谷你即使现在你到非洲去，他们也都是靠天吃饭他们我看也没有真正的农历我们东方来的有农历，他们会告诉你什么时候是春耕什么时候是冬至，它有一个日历可以遵循。我看在非洲也没有但是他们就是春天就开始播种那因为呢那时候会有雨，那就等天下雨咯天没有下雨就不吃饭咯或者种比较耐旱的cassava 这些东西。那寒暑过了冬天肯定是再来就是夏天会到嘛。那这是神的定律嘛这是神在地还存留的时候就是这样定的因为太阳有一定的轨道这个是那这个犹太人的日历跟我们阳历西历有点差别，所以你看农历跟我们的阳历日子也都对不上比如说像我妈妈跟我讲我的生日，她都记住是阴历就是农历那可是呢这个她也记不住阳历是什么时候，那报户口的那个日子就是生日，其实都是不是真正的生日了，因为那所以每一年的阳历跟阴历都有差别，所以犹太人每一年他们的赎罪日其实都在9月底10月初左右了。那地中海他们这个航行在地中海其实9月中之后浪就大了啦，那一般11月就不会，11月以后就不会再行船了。那你在赎罪日之后行船就很危险了。那所以保罗他先讲不要违反大自然律了不要违反
这个有可能的危险哈。那今天也是一样啊，我们也会劝弟兄姐妹啊，这个有些东西你去一定会危险嘛，就比如说我们在南非他们接机都告诉我们，我们不要贪小便宜坐那个晚上最后一班飞机啦，因为南非呢天黑了就更危险，所以宁愿多一点钱白日的时候可以到，让他飞机。那这个是一种就是我们的一个大自然的一个律哈。那先知呢，他是根据大自然律来劝告船长百夫长啦保罗主要是跟百夫长比较熟。那不但这样呢，这个先知不只是根据大自然律，他还有圣灵的感动所以我们刚读的27章第10节，他我看这次行船不但货物和船要受损伤，大遭破坏，连我们的性命也难保。那这个已经跟大自然律没有关，不只是这是保罗他很个人的一个感动所以我们刚刚读我们家前书讲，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不要藐视先知的讲论那有时候我们生活当中真的会有一些感动啦这个感动可能也非常个人，那就看你信不信他的感动或者是先知的感动有一个传道人他今天打电话给教务弟兄说我们去看看某位同龄生病的同龄，那个传道人就说呢他有一个感动，我们这次去看他应该是最后一次了。那这个传道人感动准不准？你怎么知道准不准？其实就是看平常跟神的关系如何那是他祷告感动嘛结果那一次跟教务弟兄去看完之后他就被主耶稣走了那有时候我们有个感动因为我们跟神没有那么近，我们有时候会觉得不确定或是给他忽略了那这个是就是把它消灭掉了当然了，一般如果我们在讲台上，你很少听到说，哎呀，中国大陆飞弹要打台湾咯，我们台湾弟兄姐妹赶快移民到外国去，你不会听到这样的信息啦。我讲台上你也不会听到说，哎呀，这个year 2000来了2000年来了，所以大家要在家里面囤水、积泡面你不会在讲台上听到这种很个别的感动的信息啦我们在讲台上就是一般的，我们跟你讲不要喝酒，不要赌博，不要去不好的场所不要交坏朋友这个都是一般的一个圣经上的一个教导那个别的感动不是没有，但是因为是圣灵的感动，跟取决于跟神的亲密度万一你讲一次不准的话，你不是一位假先知吗所以一般我们有感动也不太除非真的很明显我们也不太不太大声说了这个是我们看到这个时代是这样，但是我们看到这一章文呢，我们就看到保罗讲这个话是根据大自然力，又根据圣灵感动的一个结果。那不听先知讲论的后果是什么那这个当然很清楚了我们来读27章21节哪一位请读27章21对不起21节21节，众人多日没有吃什么，保罗就出来站在他们中间说：众位，你们本该听我的话，
不离开格里底，免得遭这样的伤损破坏。请你读20节。20节，太阳和星辰多日不显露，又有狂风大浪催逼，我们得救的指望就都绝了。连那个路加都觉得，哎呀，这次死定了。路加是个医生啊，他跟随保罗在船上面然后我们就是路加，因为这个作者是路加了啊。他说呢这个狂风吹逼啊，多日没有见太阳星星那保罗说呢，你们就本该听我的话了，不要离开格里底了结果遇到这样的事情那为什么所以这个是不听这个先知的一个后果啦。那我们所以我们再讲一次，就是不要藐视讲台的信息啦有时候讲台讲这样，其实圣灵有时候会特别感动你，想到一个事情有时候讲台是很 general 的 expression， 非常一般性的在讲圣经可是因为圣灵在你身上工作，他就给你一个很大的感动，叫你去做这个叫你不要做那个所以你真的有用心在顺从圣灵的感动你不敢藐视先知的讲论那为什么多半的人藐视先知的讲论呢？因为很多人就以生活的方便就是然后又跟随这个众人的意见大概就是这2个然后再来就是想要这个 take a chance 投机取巧一下就是想我不会那么倒霉啦那我们来看一下27章12节27章12节下一位请读。12节，且因在这海口过冬不便，船上的人就多说，不如开船离开这地方，或者能到腓尼基过冬。腓尼基是格里底的一个海口，一面朝东北，一面朝东南。好，我们所以很多人觉得，哎呀，在这里不方便可能船的维修不方便，可能补给食物不方便，总之呢，冬天又来了，很冷那这个城市不方便所以就了解风险，但是愿意搏运气了，赌一下了那多数的人的意见呢多数人呢这边提到说，就多半说不如离开这个地方或者我们可以到腓尼基，那个地方是一个腓尼基它是一个有名的一个海口比较安全的、比较方便的地方了所以有时候我们不听圣灵的感动，那多数人的一个想法，其实人世间有些风浪我们有感动是不愿意去的，就像保罗这种感动是不愿意去的，但是大多数的没有感动，或者是比你更有主张的 decision making 的那个人，比你更有权柄主张的他没有这个感动所以人生的风浪有时候不是你不知道，是你的社群里面、你的家里面你的老公一定要这样做，那你没有办法，这条路就是要去经历了我在南非遇到一个姐妹，她说她跟我讲因为她安息日关门，你要看她开超市在南非开超市很难关门因为超市的生意就是你安息日最好，礼拜天、礼拜六最好。可是她关门那你知道他们有很多的体验，所以呢，她老公没有信那关门关到这个
老婆回大陆去度假，老公一个人在南非，他也不开店，礼拜六不开店。那为什么？因为他后来觉得他老婆的神真的对老婆的感动，后来他知道很准了。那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其实他们曾经在南非之前到过俄罗斯去做生意。那这个姐妹比较会祷告，那这当然这是很个人的，然后你们听听做参考。那个老婆就做到一个梦啊，梦到他们这个船出去啊，他们搭船出去了啊，当然是个梦啊，搭船出去，结果船翻了，他们身上所带的货物呢都没有了，然后他人就沉浮在海里面啊，所以姐妹心中不安，跟老公讲，老公不管呢结果他们到俄罗斯去真的遇到一个经济大萧条，他们在一个地方做集装箱，用集装箱卖衣服的那种生意就当时很多人都做得很不好，那当然这是很个人所以有时候多半的人觉得不变，或是百夫长不听从保罗的，那保罗就要跟着经过这趟风险。那我刚刚说的人生其实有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很多人不听，那你没有办法离开这个族群，所以你要跟着来经历，来流浪。我们再看27章13节，27章13节，下一位请读。没有人读，我自己读。这时微微起了南风，他们以为得意，就起了锚，贴近革哩底行去那这个微微起的南风让他们更得意他们看这个预兆是好的预兆这个圣经如果你读28章的13节那个南风到底是什么意思？28章13节说，又从海里绕行，来到基利翁过了天，起了南风，第二天就来到布丢利这个南风就是顺风，就是一个比较舒适的风所以你看保罗说不要去，可是偏偏又起了南风，这个太具欺骗性了吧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我们生活当中魔鬼也会给甜头给你一个好的 sign 就像那个蛇跟夏娃讲说呢，你吃了3个果会跟神一样这是丢一个甜头给你那这个夏娃吃的果然眼睛就明亮了所以魔鬼有没有说谎当然这个明亮对夏娃是不好的，因为看到自己的羞耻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 sign 你也要去分辨，是神给你的吗？是魔鬼给你的吗？是你自己的一个想要很烈的欲望，然后又觉得又是顺风最后可能就遇到这个大灾难了以上我们谈到为什么船被风抓住因为藐视先知的讲论，因为听从多半人的意见，因为微微起了南风那这个都是都是我们生活当中很可能我们进入危险的，进入风浪当中的一个可能。那我们再来谈大家在风浪当中的反应都不太一样比较好的基督徒或是一般有良心的人这个就会有好的反应。那因为这个风浪其实很恐怖了，恐怖到我们刚读的绝望都指望都绝了指望都绝了。
我们刚读的这个是风浪逼得紧啊，那太阳星星多日不见了所以呢那所以有的人反应是团结合作我们看27章的16节到19节，27章16节到19节谁来读？不要客气你们有40多个应该可以找得到人读吧？大家都会读中文不要客气好不好？勇敢一点参与一下。16节，贴着一个小岛，被风岸奔行，那岛名叫高大，在那里紧紧收住了小船。17节，既然把小船拉上来，就用缆索捆绑船底，又恐怕在塞尔底沙滩上搁了浅，就落下蓬来，任船飘去。18节，我们被风浪逼得甚急，第二天众人就把货物抛在海里。到了第3天，那个16节你看中文看不太清楚，他说贴桥岛岛的名字叫什么，然后在那里英文是我们我们紧紧收住了小船，那个英文有 we 那你看 Rayma 他也是主词多数主词多数主格多数所以你就看到这是我们把小船包括路加跟保罗都要去帮忙把那个小船绑在船底这个时候他们已经来到一个小岛背着风岸行走那这个工作应该也是相当的不简单，也是有一点危险性吧然后18节说呢，众人就把货物抛到海里众人都是要参与，要减轻船的重量免得翻船呢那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我们中国话叫风雨同舟共济同舟共济就是有时候在危险当中，有的人会发挥一种团结互助的精神有一年我住新泽西的时候，有一个台风，那个台风很大，很多树都把路阻隔，然后把因为是就是倒下来嘛，路都倒在路当中就阻隔了，然后把电线弄断了，就没有电了。那很奇妙就是在那段时间我那条街的几个平常都没有在讲话的那几个老外他们家的那个签售电锯就拿出来，把他们家门口的割完了，就去帮人家家里面或是其他的路面都一直帮忙把这个道路清了。那更令我感动就是隔几条街那个有电的他们那些人呢插一个电出来然后就 recharge， 因为现在的人都用手机嘛，那你没有电，手机都没有办法联络，很不方便所以他们拉一条线出来写这个免费充电所以有时候你会觉得在风雨当中有的人显出极大的人情味是我们在暴风雨当中看到的一个情形。那另外一个其实也会看到自私自利的这个情形我们来看27章的30节31节，27章30节31节谁来读？30节，水手想要逃出船去，把小船放在海里，假作要从船头抛锚的样子。31节，保罗对百夫长和兵丁说：“这些人若不等在船上，必不能得救。”阿们。这个水手他们比较懂得水性，可以游泳。那这个时候呢，他们就想要溜之大吉
你就看到一个人性的自私自利那保罗呢，他看到了他就跟这个百夫长讲跟那个百夫长跟阿兵哥讲这些水手如果没有等在船上你知道到时候他们船破掉了，然后很多人要游泳，要借着这个水上漂浮借着这些水手当时要做很大的帮助的所以如果这些人不在风雨当中帮助一般的囚犯、一般的老百姓呢，那就完蛋了所以保罗就提醒这个阿兵哥跟百夫长你要注意这些专家，他们要溜之大吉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说这个在风雨当中是有这样的人那有时候我们看到台风来了有些加油站他们就把油价提高那比如说 Katrina 你也听到报道，有的人利用这个大家离开家里面到人家家里面去偷东西，那所以呢在风雨当中我们看出一样的米养百样的人那其实对基督徒在风雨当中最可贵的就是能够从神来的平安体会到神的同在跟帮助这是我们的最可贵的一个信仰的拥有了我们看27章33节到36节，33节到36节，27章33节到36节。谁可以读？天渐亮的时候，保罗劝众人都吃饭，说：“你们悬望忍饿不吃什么，已经是14天了。”34节，所以我劝你们吃饭，这是关乎你们救命的事，因为你们个人连一根头发也不至于坏。35节，保罗说了这话，就拿着饼在众人面前祝谢了，拨开吃。6节，于是他们都放下心，也就吃了。阿们。你们注意到我们真的我们的反应风雨中的平安不只是自己可以体会到从神来的帮助然后呢也可以把平安带给别人所以保罗说这个是你们救命的事你们已经14天不吃饭大家在紧张的时候，大家在烦恼的时候，饭都顾不得吃，那保罗还在众人面前把平安喜乐的心展现出来所以拿着饼在众人面前做了谢祝谢了跟神祝谢了，就掰开吃所以基督徒的平安不只是自己拥有，也带给众人那为什么保罗这么平安呢？因为那个前面就讲到说呢，天使跟他出现说不要怕你要站在该撒面前，那同船的人呢神都已经赐给保罗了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在风浪当中，其实这个是我们信耶稣最宝贵的地方了。有时候我在想一个问题你想想看，14天这样被风抓住就好像一片叶子在海浪上这样子飘飘，不晓得多少人吐那又想个问题，你边吐可不可以边有平安的心呢？我觉得可以可以你边吐边晕船，可是心里又有神你还在吐还在晕船，可是因为心中有神你有一个平安的感受这是非常奇妙的一件事情，你可以体会看看我们教会最宝贵的是常常听到有这样的见证，所以我以前跟大家讲过了，那个南非一个姐妹遭遇打劫
那常委不知道女生有枪啊，结果他用枪把大家都锁到绑起来洗手间，可是没有注意到姐妹。那姐妹拿枪起来打死人啊，他也没有什么练啊，就这样拿起来就打，就把人打死了。哎，可是没有多久，他又可以在诗班唱的啊，在那边歌颂神。那我心里就觉得好，我就觉得哇，你才遇到打劫，惊心动魄，然后又经历生死的问题，又把人打死。可是过了几个礼拜，你还可以在诗班里面跟大家一起献诗歌颂神啊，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平安的心了啊！呀，这个是最可贵的啊。好，那我们以上谈到风雨中的反应，人各不同。那我们基督徒最棒的就是耶稣所说的：“你们在世上有苦难啊，在我里头有平安啊呀。”好，那我们再来谈哦，这个风雨中船被风抓住，那我们的得救从哪里来啊？当然，我们的得救是在乎神的信实跟保护哈。我们刚有稍微提到，我们再来读一次，27章的22节到25节，27章22节到25节，谁可以读 ，please？ 22节，现在我还劝你们放心，你们的性命一个也不失丧，唯独失丧这船。23，因为我属所侍奉的神，他的使者昨夜正在我旁边说。24，保罗，不要害怕，你必定站在该撒面前，并且与你同船的人，神都赐给你了。25，所以众位可以放心，我信神，他怎样对我说，事情也要怎样成就。阿门。好，所以我们就看到，保罗啊，他的平安来自于神的话语，来自于天使的安慰，来自于他所侍奉的神啊。有时候我们不一定神或是派天使晚上对你出声音啊，可是你旁边就有天使的话语哦。你头的旁边有一本圣经，那一本圣经就是天使的话语。你心中不安的时候，你查出来翻开，你就发觉到神借着圣经跟你说话所以我们这个神啊，他一定会保守我们的心你要有这个信念神一定会保守你的心那问题是你有没有去接触神的话语时候没有到再大的困难你都不会死。我们一定要有这个信念时候到了有时候神借着车祸、借着癌症让我们离开，那我们也知道要去的地方是好的无比所以或这样或那样我们心中都可以平安这是神信实的话语跟神的一个保护了所以呢，保罗他说你们的性命一个也不失丧，为什么？因为天使说与你同船的人呢，神都赐给你了这是保罗后来很所以我们的得救在乎神我们的平安来自于神我们的保护来自于神。那第二个就是如何在这种风雨中得救呢？就是跟敬虔的人在一起就是托福的观念托福这里同船的，如果你读37节有276个人，276个人呢，
天使说都赐给保罗。那因为跟保罗同在，他们的生命就得到保全。所以我们在风雨中的平安是因为我们托了别人虔诚人的福了。那为什么法老全家在7年方年当中可以不用担心没有饭吃，而且又把埃及全地都转入囊中？就是如果你读那个故事，你真的很可怕。你那个大家都没饭吃约瑟给法老提政策，丰年呢把多余的稻谷便宜的买进来，因为粮食过剩嘛，就到处在各个地方开窗纳粮。那方年当中就开窗粮，结果把埃及人的银子通通赚进来了。这个银子用光的还是饥荒啊？他们就说我们牛驴都卖给你，埃及的牛驴都卖给法老了。那牛驴卖完饥荒啊，他们就说我们把田地卖给你，所以田地都归法老了，还是饥荒啊？田地的钱吃完还是饥荒啊？那再来呢？我们把自己卖给你，我们把自己卖给你，当法老的奴隶啊！所以这个埃及家有约瑟他就托付啊；法老有约瑟托约瑟的福啊。那个拉班我们都拉班他自己也承认他们家兴旺就是跟这个女婿跟雅各，那个牛羊这么多都是雅各带给他的。拉班自己也知道。如果没有雅各，他不可能今天会发达起来那你看那些跟耶稣在一起的，天天听道理，天天看神迹，彼得的岳母得的热，耶稣在安息日过后特地到他的岳母家帮他祷告，跟虔诚人在一起，托虔诚人的福那个工人在上那个表晃得很厉害，很多飞机都在那边哇哇叫。那工人就祷告说：“神啊，你也把这整个飞机的人赐给我吗？”真的呢，所以在风雨当中，除了神的一个直接的安慰保守那另外一个就是200多人呢托了这个保罗的福所以圣经上讲，你要同那倾心祷告主的人，追求公义、信德、仁爱、和平。你生命当中要找一些这个倾心祷告主的人在一起倾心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见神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为什么得救。那第三个得救也是你本身要 alert， 要谨慎自守，要警醒祷告我们刚读那一节就是人本身要警醒，要尽本分你看那个，我们再把这个31节再读一次31节。31节谁再读一次来？31节，保罗对百夫长和兵丁说：“这些人若不等在船上，你们必不能得救。”阿们。这个保罗一边平安吃饭一边平安安慰人一边那个就是大家在 panicking， 他没有，可是他不是就这样子，反正我到床底去睡觉，反正我知道天使告诉我啦，我一定不会有问题他就平安睡觉，不是这样他也在注意整个船上的情况所以我们要观察家务
不吃闲饭我们要尽人的本分尽人本分最后我来讲一个故事来说了那个有一个地方有大台风嘛，那个水都淹过了房子，那有一个家庭呢，就爬到屋顶上面去了，就他要祷告神啊，你要赶快来救我。结果有人划船来说，哎呀，我这个船经过这里，上船，他说不要，我要求神救我。结果那个划船就走掉了，听到祷告神啊，赶快来救我啊！结果人家 helicopter 派来救他，他也说不要，我要神救结果最后他就死在这海水当中这个神不会帮助不帮助自己的人所以我们也要尽本分在风雨当中你要仔细观察那神会给你看到一条出路免得在风雨当中灭亡了是我们今天用船被风抓住所得到的一个勉励了所以愿主耶稣继续带领我们这一班。我今天就分享到这边那以下的时间交给帮务人员。好，感谢。